喊你们有口号吗？预备备起！哎呦，才艺俱佳哎！哇，这个是我们南部的小朋友啦。对，哎，他们男生看起来都超憨的，而且好热情，这是憨气四人组哎。对呀，真的好憨哦，欢迎啦！欢迎你们，掌声再鼓励一下啊！好，一起来欢迎我们今天来宾定位温岚来喽！欢迎。头发弄这么红啊，新专辑 Dancing Queen。哎呦，他现在在内地多红，很红啊！一首傻瓜，哇天哪，真的红到不得了。傻瓜能不能唱两句啊？好，我来。傻瓜，他是你歌迷啊，他是你歌迷，歌迷了，哎，唱一下。傻瓜还好，最红的是那首在屋顶唱着你的歌。你和我，你 key 起那么高干嘛呢？哎，不要这样子，好没风度哎。这是我们你自己，他新歌叫新歌叫 DISCO， 来唱一下 DISCO， 欢迎光临 disco， 热情呼啸 to the disco， DISCO， 这里就是 disco， 烦恼无休 ，Let's go disco， oh magic disco， 谢谢 magic disco， 谢谢，好，加油，唱片都要大卖了，好不好？哎，那有没有唱屋顶啊？没有，没有。为什么？好难得你会拒绝唱歌哎！你不是宪哥哎！我们今天走运了，我们节目会进行得很快。不要这样子吗？不是不是，没事。好，第二位欢迎阿迪。对啊，好，输了，亲爱的，变帅了。哇，生了个宝贝女儿，然后帮女儿写情书。没错，因为女儿是爸爸上辈子的情人。那你是写给她情书哦？对，我写给她20封情书，然后里面有我从她在还在妈妈肚子里面的时候到现在的故事。啊，听说很贴心。爸爸在最难过的时候，他还会伸手拍拍爸爸的背，而且那个时候在妈妈的肚子里。怎么出来的？伸出一只血手印，希望你这新书大卖，对，好吧，欢迎高雄市市长陈菊花。好像，非常感谢你们转台到我猜这个节目。平常啊，我看宪哥在电视上啊，瞎七瞎八的随便讲，但是我怎么想，他就是这么的好笑。